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睇呢一期嘅《极客闲谈》，我是三文鱼。1999年 ，And One 太极横空出世，其灵感来源于中国太极阴阳哲学。之后的03年、09年、13年以及18年都进行过不同形式的复刻，而我手上这一双就是18年复刻的版本。哎，等一下，我估计很多人都会觉得很奇怪，为什么我们要测这一双鞋子？伦纳德的鞋子抢到了吗？说好的哈登四长测呢？说好的34长测呢？说好的 Alpha？好了，该来的都会来的，不用着急啊。那选择这双鞋子作为测评，无非就是两个情怀。首先第一个的话，当然就是 And One 这个品牌所代表的街头文化，更准确的来说，应该是最近已经逐渐看不到了的一些街头篮球文化。其实我觉得街头篮球文化这东西发展到现在2019年已经跟以前变得有点点不一样了。现在其实媒体文化是非常发达的，我们可以通过各种形式来获得流量，比如说通过一些 APP 然后拍一些小视频，或者是通过一些视频平台去上传我们自己的一些打球的视频，又或者是上电视参加节目之类的，都可以提高自己的流量，所以更多厉害的选手会被发掘。但是呢，我所见到的一些他们的篮球形式已经跟以前的一些街头文化是不太一样了。在这里大家也可以跟我分享一下，在你们心目中街头篮球文化到底是什么个样子。那我自己第一次接触街头篮球文化的话，应该是在06-07年左右，大概就是我上初中的时候。我的同桌是非常喜欢 Skip to my low， 也就是阿尔斯通，所以他会安利我去看一些视频。那当时的话，我也有去看一些网上的集锦啊，比如说 And One 的 Mixtape， 这个就是非常的出名的嘛。然后我也会注意到阿斯通这种真的是打得非常厉害，然后进了 NBA 的，所以街头里面也有非常多厉害的选手。那当时那个时候还有一款游戏叫做街头篮球，我相信挺多00后应该是没有玩过，但是90后的话应该是都玩过这一款游戏了。我放下音乐，你们可能就已经能够回想起那种感觉啊。那所以当时我所接触的一些街头文化就是这个样子。而当时其实国内就已经有一些相关的街头赛事来举行了，然后每一周的话也会放出集锦，虽然没有像现在那样子有那么大的流量啊，然后也不像路人王那些什么活动之类的有非常多人的去看，但是我相信当时的集锦就已经能给到我们这些打球的人一些热血的感觉。但是说到底，如果你问我街头篮球文化对我有没有什么影响的话，其实我的回答是并没有什么太过积极的影响。首先第一点的话，就是我不太欣赏那种运球运20-30下然后还不传或者还不进攻的人，因为我会觉得这样子比赛非常没有节奏感，非常拖节奏。其次的话，就是那些花里胡哨的运球动作我确实是做不来，我连最基本的体前变向或者是胯下运球都没有做得非常完美，那这个时候我再去挑战一些华而不实的动作，其实对我自己的篮球技术也没有任何增长。但是我依然非常尊重这种文化，因为我相信非常多人是热爱这个文化的。只可惜啊， And One 这个品牌并没有像街球文化那样子能够不断演变然后延续至今。 And One 这个品牌在今年现在这个情况下的话，基本上国内的产品都是由贵人鸟公司去代生产的，也就是有一种贵人鸟借尸还魂的感觉。然后这一双鞋子其实是在国内是买不到的，它是在国内生产然后发到国外去。如果需要购买这双鞋子的话，我没有要花精力和金钱去从国外将这双鞋子给买回来，所以其实就是整个营销变得已经非常乱。我看过介绍说 And One 的巅峰时期其实也是非常辉煌的，穿着率的话仅次于耐克，所以现在只能说这个品牌它依然存在，但是它的灵魂到底还像不像以前那样子，我们只能慢慢去看了。那第二个情怀毫无疑问当然就是半人半神文斯卡特了。我非常喜欢卡特的表弟麦迪，然后我印象非常深刻的一次就是我朋友问我，你觉得谁的扣篮最好看，我毫不犹豫的就回答了麦迪，然后他就一脸不屑的说，嘿，我觉得卡特的好看点。当时的话其实我没有什么回应啊，回到家我就默默打开电脑然后去搜一下他的集锦，看完了他的集锦之后呢，就觉得卡特好看，卡特好看。所以就算是放到今天了，卡特的扣篮集锦依然是那种看完像打球系列，我每次看完他之后呢，就会觉得干了一碗鸡血，然后满怀激情的去健身，去打球，去训练，去想去扣篮。那今年的话就是卡特最后一年在 NBA 服役了，那耐克就当然毫不留情的去榨干他所有的商业价值，不停的复刻 Shock BB4。 啊，对了，Shock BB4 的话其实我们已经出了节目了，如果有兴趣的话，你在纠结要不要买这双复刻鞋子的话，
你可以去搜一下之前牛某某发的一个测评。看了视频之后就觉得，这双鞋子我应该踩不动。后面那个 shock 那个气柱的话，应该不是我这种体重的人踩得动的。所以就算后面的配色出的非常好看，我也不会想着去购买。所以我就选择了这双卡特在扣篮大赛中，穿着过的 And One 太极。所以接下来我们就从实战的角度看一下，这双鞋子给卡特的扣篮大赛到底有没有增添一份力量呢？先说一下鞋子的中底啊，中底反而是我觉得比较惊喜的一部分，因为原本我以为它看上去应该是非常板砖才对，结果呢拿到鞋子穿着之后觉得还可以。这双鞋子的中底跟它的外底其实长得非常相似啊，都是有一种同样的纹路在上面啊，但是一摁下去的话就会很明显感觉到中底是非常软的，不过应该就是非常普通的 EVA 了，你也不用指望它有非常高科技的东西在里面。那它的鞋垫的话也是非常讲究，整双鞋垫的背面看起来就是两个非常经典的着力点啊，前掌的发力点以及后跟的着力点，能看到它有做出特殊的处理啊，摸上去的感觉比较廉价啊，就不像是什么非常高级的缓震胶之类的，整体感觉的话就是那种非常普通的泡棉啊。另外还有一点要提一下，就是这双鞋子的做工真的不怎么样啊，它这个鞋垫背后这个运球的这个人呢 长得有点发胖了。不知道是故意做胖的还是做工问题，如果他是故意的话，可能是在说明 And One 的团队也走向了中年发胖之路，那就还挺搞笑的这一点。那我原本以为是非常硬的啦，结果基本上能够满足我实战的需求，用点力的跳投落地，单脚落地完全 OK。 不过确实不建议大家养成像我这种单脚落地的坏习惯啊，如果说跳投不够看的话，那就看一下这一次的封盖，跳的已经算高的了，毕竟我现在也只能跳这么高，落地也不会是那种震到死的感觉。当然这并不代表这双鞋子有什么优秀的缓震，只能说是基本够用，能打球，并且我对它的耐用性持有非常怀疑的态度。这种调教的非常软的 EVA 估计撑不了几场，如果让我打分的话，我可能会给个 6.5 分左右啊，给6分觉得太低，给7分又觉得太高了点，差不多就是这个水平。接下来再说一下它外底的表现啊，这个纹路一看上去就是那种适合水泥地去打球的鞋子了，是不是？大面积的分块处理，然后细密一点的人字纹只占到少部分，其他大部分的话都是硬质的橡胶。不过有一点需要说一下的，就是它的不同区域其实有不同的硬度，比如说红色这种没有纹路的区域是最硬的，然后这种白色的区域其实是中底的 EVA 材料来的，比较软弹一点，然后其他的大部分白色区域都是普通的橡胶。第一次穿它实战的话是去非常粗糙的水泥地，基本上就是那种水泥地直接游了个漆而已，对鞋子的抓地其实并没有什么要求，基本上所有鞋子在上面都会摩擦出吱吱的声音，然后这双鞋子的话也不例外，完全是去到了它自己的主场，基本上就是说走就走，说停就停，单这么一看的话其实还非常给力的。第二次的话我们去到一个室内场地，然后是跟两个朋友单挑，那个场地的话又是那种贴皮橡胶的假木地板啊，又是骗人的木地板，属于有点滑然后有点灰的水平，然后我穿它打的时候就会很明显感觉到脚步有点不利索，每一步的话都会有一点点打滑的现象，所以我的所有动作都放慢了脚步，虽然我原本的速度就不快，但是还是有差别的。不过有趣的是我在后半段时间换上了哈登四代，然后发现99年设计的鞋子居然抓地力比19年设计的旗舰款鞋子抓地还要好，虽然这一场就说明不了什么，但是其实还是让人非常惊讶的。毕竟比起这双 And One 太极，哈登四才更像是那双设计在室内打球的鞋子。第三次就是去到我最常打的室外油漆地了，整个表现的话还算是可以啊，没有太明显的打滑现象，所以这双鞋子的缓震以及它的抓地力都是超出我的期望的，总的来说还算是可以。接下来的话就是这双鞋子我觉得不适合作为日常实战鞋的一部分了，也就是它的包裹性以及整个鞋子的保护性。如果是以前的开箱视频的话，我会将性能分得更加细一点点，虽然没有尝试那么细啊，但是我还是会将包裹性以及它的保护性会分开的。但是这一次的话我觉得没有办法分开啊，真的是要混在一起讲。它身上的问题其实我在闪击6的长测中有提到过，然后现在的话再来跟大家说一遍。首先先是这双鞋子的码数啊，这双鞋子的话是 44.5 码，而我是平时穿耐克44码，然后阿迪穿44码也没什么问题的。那这双鞋子的话我买到 44.5 码之后呢，发现它的内长
基本上是刚刚好。然后有一种很奇怪的现象，就是我的脚在里面会不自觉的往前顶，导致前面的空间比较少，后面脚后跟又会觉得有非常富余的空间，这就是非常奇怪的一点啊，可能是它的鞋楦问题。但是我觉得这个码数的内长的话应该是最适合我的了。然后就是整个鞋子的包裹是非常糟糕的，基本上就是哪里都会空的感觉啊，无论是左右还是上下都是非常空荡荡的。然后整双鞋子的抗扭性的话也是比较一般啊，非常容易就可以进行弯折。然后弯折区域的话虽然是前掌，但是已经有点过多，几乎到了中足的部分了。如果是骑的方向的话就还行，两个支撑片其实也起到一定的作用。那它的中底抗扭片的话不太确定是不是只有肉眼可见的这两片了，可能面积没有那么小，有延伸到中间，但是也可能没有啊，反正中间这一部分的抗扭还可以，但是前面的话就真的是有点太软了点。那这双鞋子的包裹性以及它的整体抗扭的话就是这个水平。它的具体表现到底怎么样呢？我可以跟大家说一下我这三次打球的经历。首先第一天去打，也就是那个外场的水泥地，一开始的话我们以为是比较激烈的球局，但后来发现的话其实还挺养生的，只是身体对抗还是有的。那这双鞋子我第一次穿的是普通的精英袜，在比赛中呢有不停的去调整我的鞋带，然后让它达到一个最好的包裹效果。那整个鞋子在比赛中呢就没有任何翻车的现象，基本上就算是做一些非常大的对抗，然后鞋子也不会翻车，背身单打什么的都其实是没有问题的。这么看起来的话好像还可以，是不是？那到了第二次去到室内木地板跟我的两个朋友单挑的时候，他的问题就出现了。我没有太多的去重新调整整个鞋带，就按照上一次的一个鞋带松紧来去绑，然后穿的也是普通的精英袜，整双鞋子的包裹性就显得非常的不足够，各种松动啊，然后会导致什么问题呢？当我进行对抗的时候，我的脚就要发力去蹬地，然后因为包裹性不足，所以我的脚在里面有足够的左右滑动空间，这个时候我就有一个助跑距离啊，去撞击这个鞋面，然后整个鞋面的话就让我撑开了，非常容易发生侧翻的情况。我就能很明显感觉到当我在单脚支撑的时候，整个鞋子给我的支撑性是不足够的，很容易翻车。然后在单挑中我也不敢做太猛的加速啊，或者是对抗之类的动作，所以最后就是再放慢点脚步去做一些非常养生的有效的得分方式啊。那第二次实战发生这种情况的原因是什么呢？就是因为这双鞋子是皮面，然后它的整个皮质已经被我穿开了，不像第一次上脚的时候那么生硬，所以在第二次我不做任何调整的情况下，整双鞋子的包裹性就显得不足，它相应的防侧翻以及鞋面支撑的性能就直线下降，这就让我穿它的时候在实战中非常容易发生侧翻的情况。那在我第三次实战的时候呢，我就换上了一双我最近刚买的非常厚实的精英袜，大概就是我平时穿的精英袜的2到3倍的水平，但是呢穿上之后呢，我还是会觉得这双鞋子的包裹性不那么足够，所以我又非常用力的去扯紧鞋带，这就是我之前扯完鞋带的时候的样子，我应该已经把它放松了一点点了，可以看到其实整个鞋子已经变形了，是吧？非常不好看，并没有原本那种肥胖肥胖的感觉，然后阴阳两面已经几乎是贴在一起了，鞋舌也快看不见了，整个鞋子的鞋带的话也会显得非常非常的长，所以上脚之后就非常不好看。当然为了实战嘛，没有办法，所以只能这样子。当第三次包裹性有所改善之后呢，整个鞋子的保护性就还是比较到位的，穿它打球没有任何意外，我也可以放心的做一些突破啊，或者是跳投啊之类的，哪怕是我做一些对抗的时候啊，因为对方防守人员比较厉害，比我还厉害，然后我的下盘力量是完全不占优势的，但是呢这双鞋子还是能够及时的站住脚，让我能够快速的应对，去找到得分的方法。所以这就是我觉得我穿它并不能很好的进行实战的原因，整双鞋子的包裹性实在是有那么一点点不足够，只要它的包裹性不到位的话，它的防侧翻以及鞋面支撑都是非常不给力的。那这双鞋子说到底适合实战吗？哪怕是宽脚的人，我也不太建议他去购买这双鞋子去实战，因为如果你只是单纯要实战的话，它的价格并没有任何性价比可言啊。这个入手价的话大概是600多，现在的话货量也是非常少的，想买到也没有那么容易，但是就如同上一次花生所说的，螺丝石非常适合罗密去购买。那这一双 And One 太极，如果你是半人半密、哦、不对，如果你是半人半神卡特的粉丝的话，我觉得穿它还可以吧，毕竟不会那么容易撞鞋，然后毕竟卡特已经是最后一年了，买来致敬他的话也没有什么问题，最新耐克复刻的那些 BB4 我觉得脚感也不一定比他好多少。
所以见仁见智吧，实战的话就不推荐了，情怀的话可以考虑一下。那这双鞋子的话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也算是比较冷门的一款鞋子了，接下来的话会有更加正经的一些长测啊之类的。可以预告一下，这双鞋子的配色让我想起了我最近要测的一双鞋子的配色啊、简单的来说的话就是这种感觉啊，内侧外侧是不一样的，我相信大家也能联想到是哪一双鞋子。好了，今天就到这里结束了，谢谢观看，拜拜。